2022年10月1日，中国女篮时隔28年再夺世界亚军，追平历史最佳战绩。比起男篮一举一动皆在聚光灯下，女篮就显得冷清许多。因此，我打算对他们的一些战术做下解析，让大伙能对女篮有所了解。今天是第一期，先听下赛场原声。除了这以外，下一次进攻，知道吧？如果有快攻就打，没有快攻五下，啊，打五下，完了小宝往里走，对吧？如果他不让你走，完了注意做掩护，这个人去没有，这边二打二，啊，不行打了，不要攻击，不要攻击。从该剪辑中，我们首先是获得了战术代号为五下，主教练郑威所讲的具体内容则不得而知。但这没关系，因为接下来会将谜团一一解开。五下起手为中锋拉出来接应，中锋一侧手递手控位出球后跑禁区，左侧手递手后球转移至曹区四号位侧应，控位横掩护中锋篮下要位，四五号位之间高低位连线。注意在横掩护时，韩国球员由于李月汝肢体碰撞的动作，这是为他们的中锋争取回防的时间，但李月汝太过大只，一旦接到球对手就无能为力。郑威教练所讲的小宝往里走，指的是李月汝利用横掩护往篮下要位，与王思静打高低位，对阵马里如出一辙。唯一区别是对方二防一李月汝，造成控位底角放空。那么如果不让你走，做一做掩护，这个人去是啥意思呢？这就涉及到五下的第二个选项。当对手提前应对卡在掩护方向上，你无法去往篮下形成高低位，五号位将改变战略，被挡三号位，后者远切，四号位传球，三号位外线发跑。这正是打尼日利亚所发生之事。第三选项是边路挡拆，也就是郑威教练所说的没有二打二。对阵美国队，由于换边持球被破坏，攻势陷入停滞，第一第二选项都无机会。这时候就形成了李梦与李月汝的边路挡拆。我们注意一下右侧，此时美国队的普拉姆意识到要边路挡拆，所以主动停留禁区扮演下线协防人。四号的洛伊德实际是守局部联防，以一防二。杨立维的举动并不明智，应该是去往45度方向，但却是往里走。接下来李梦分球面对洛伊德的上部封球，杨立维多传一次，底角三分命中。如此一来，我们就了解了事情全部。小宝往里走属于第一选项，即高低位连线，不让你走，做一做掩护，这个人去是第二选项，即三号位往远处移动，没机会二打二是第三选项，即边路挡拆。其实中国女篮还可以更进一步，比如底角球员上前背掩护，建立垂丝掩护，让杨立伟跑底角接投三分，这第四选项可以使层次更为立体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全部，下期见。